放街！我让你们放街！ 太子殿下，我们中计了！果然是龙飞翼。龙飞翼，你终于现身了！天辉，说出你的要求。很简单，你退兵，朕放人。 飞翼，不要管母妃。母妃，龙飞翼，你想清楚，你母妃在朕手里，你要是敢伤她分毫，我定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你再敢轻举妄动，朕就让你母妃陪葬。 陛下，仪太妃，别过来！飞燕，做你想做的，不要管我。母妃，仪太妃。 陛下，快！陛下，走，快！